中午的天气好闷，小白开始吐舌头了，大白也是在不停的吐信子。这个洞门是开放的，他趴在这里可能是想捕捉一丝凉风。哎，你怎么钻到地板洞里去了？快出来！我不。这木板下面就是地砖，才意识到这个下面估计是凉快的。这个猫窝虽然地板温度不热，但是内部环境却比较闷。在太阳直射的情况下，猫窝们进也不是，出也不是，只能是八仙过海，各用各的避暑方法。当太阳光强度下去一些，出现一丝微风时，有一些猫窝们会出来，趴在阴影处乘凉。这时大白带着他的孩子们出来了。我用手摸了一下地砖，阴影处也是温热的。小猫不会说话，我知道这是在向我表达它很热。必须立刻解决掉这个问题，把顶棚的这个遮雨布去掉，就在这个上面加一层四面通风的乘凉处。先用防腐木把整个房顶都铺满，用这种木条铺猫窝地面还是比较凉快的。地面都固定好了，使用角磨机把地面预留一个洞出来。这个洞我切得大，一会儿有大用处。耶，这咋还透光了呢？防止小猫睡着睡着掉下去，边上再立一根防腐木，四圈都整上一根。开始钉房顶的龙骨结构了，斜坡式的，这样雨水就不会堆积了。上瞅瞅，这叽里呱啦的干啥玩意儿呢？这工头管得真严呢，放一根瞅一根。乘凉阁楼的基本结构出来了，整整16平。这是妈妈给我们做的猫抓板吗？再放上6根横梁，一会儿又来安装房顶的遮雨板了。突然就下起了小雨，得赶紧把这个遮雨顶给它铺上。吃完饭出来，天气已经清凉许多，天边有一缕火烧云，看来明天是能看到太阳的。小白，瞅啥呢？这么高咋下去啊？这不就来给你们做楼梯了，劈了一些飞的木头，简单做一个楼梯出来，放上看看。这个楼梯做的比较宽大，也是为了方便后面我从这里可以直接上去收拾卫生。上来还是挺容易的，就是这个顶做的稍微有点矮。来看看小猫上下楼方不方便。我从家里拿了一个2米乘2米的凉席过来，给小猫们睡觉用。躺在这里，微风吹过，还是很惬意的。另一边再放一点独立的小床和猫抓板。搞定了，今晚你们先在这里适应一下，明天再来看看他们的适应情况吧。一大早就下起了雨，有了这个顶，再也不用塑料布来挡雨了。这趴了3只呢。小黑悠闲的在看下雨，大白在这猫抓板上坐着，好像在遥望远处山景，应该也很惬意吧。这阁楼的位置特别大，猫窝也多，也不用担心大白没有地方睡觉了。平时热的时候你们就上来休息，四面透着微风，凉凉的，也不会再打哈了。